大家好，这里是点滴生活坊。现在天气越来越热，所以很多人就购买空调。但是我们在选空调的时候，都是说这个空调是几匹的，而在空调上面并没有显示几匹的。那么空调应该怎么看才知道它是几匹的呢？其实方法很简单，只要看这里，马上就会知道。下面我们一起来学学吧。首先，我们买空调时，上面都会有中国能效标识，要选择能耗低的。虽然1级耗能要比3级的贵上几百元，但是在未来使用的时候会更省电。而在这个能效标识上面有个能效图，看一下这边写了一个35，这个35代表着是正1匹半的意思。整个规格表示正能量3500瓦的 1.5 匹壁挂式空调。如果家里的空调这个能效图撕掉了，或者已接的时候损坏了，那么就可以看空调旁边的名牌，看一下产品型号也可以看出来。其实空调的匹数是按照制能量来计算的，比如这个3500瓦就是1匹半，如果是1匹的话就会写25，制能量也会写2500瓦。我们再看一下这台空调，它的能效图上面写着 72LW， 这个代表着是大3匹的空调。它的这个规格表示 L 代表立式， W 代表室外机。72的空调制能量是7200瓦，空调每匹的制能量是2350瓦，这是一台大3匹的空调。我们同样可以通过侧面的这个名牌信息来看空调的匹数。其实空调的匹数是按照制能量来计算的，所以如果能效图写25的话就是1匹的空调，35的就是1匹半的，50是2匹的，70是3匹的，120是5匹的。一般柜机最小的也是2匹以上的，但是我们会经常听说大1匹、大3匹的，这又是怎么区分的呢？其实也很简单，如果说空调写着28、26，这些就是大1匹的；如果写着37、38，这些就是大1匹半的；如果写着72、73，这些就是大3匹的。所以我们只要看能效图或者侧面名牌上的数字，就能知道空调是几匹的。大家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看看自己家里空调到底是几匹的。这个识别空调的匹数大家都学会了吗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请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